你们的华硕玩家国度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按下开机键之后，只有键盘背光可以亮，屏幕却不显示。网友只挑故障留言，电脑无法开机，充电指示灯可以亮，有时候卡在开机 logo 画面，有时候根本不亮。型号是玩家国度系列 G513Q。根据我们的维修经验以及实际检测，锁定的是 CPU 核心导致的问题。取下 CPU 之后，对焊盘进行了修复，把好的 CPU 装上之后，整机全部装起来，连同旧的 CPU 一起发回去。经过维修之后，现在再次开机就已经可以正常显示玩家国度的 logo 了。顺利进到桌面之后，着重对 CPU 进行压力测试，把其他功能性能也一并测试好，没有问题就可以发回给网友了。如果大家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